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人生有许多的困难，煎鱼也是我们人生的困难。至于要怎么突破煎鱼这份困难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接下来就让孟厨教你煎鱼三个小步骤。大家好，我是孟厨。那今天呢，只要教你3个小步骤，你就可以完美煎出一条鱼。首先，你要先准备1张的面纸，然后我们要先将鱼的水分完全的吸干。为什么要吸干呢？因为我们要避免鱼在锅子里面会产生油爆的状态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第2个步骤很重要咯，就是你要撒上少许的盐巴，然后把它抹均匀。好，第3个小步骤就是我们的锅一定要够热。锅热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加入少许的沙拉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抓着鱼的头跟尾，从中间放下来，用中小火慢慢煎，这样就能够煎出完美的鱼咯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的鱼它要怎么翻面呢？其实翻面它也是有一个学问，就是我们必须要从鱼肉比较厚的地方，然后来做翻面，这样鱼比较不容易断掉。好的，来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鱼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呢？